我不吃宵夜了，鹤记烧烤是吧？他们家好吃啊，4.7分高分，你慢慢吃。等我，马上到。不对，是这个。这个亲妹妹啊。亲妹妹，你亲妹妹就是我亲的人是吧？我姓王。我也姓王。我没有说东北话啊，他妹有口音，他妹有口音。东北哪里？长春。长春好地方，就是东北菜。这个是比较地道的蘸酱菜，怎么吃法就是黄瓜，然后这个是地道的东北叫水萝卜，它空口吃也可以。哎，我这凳子是不是矮啊？是人家太高。你多高我1.75米。1.85米。这是东北烤菜卷。哦，说东北姑娘都是踩着香喝啤酒。那你喝不喝？我可以。你可以啊。我操！这还够吗？我们重新录一遍，你说你2米行不行？你多高啊？我得有2米吧。啊！这个是我们东北比较有特色的冷面。齐齐哈尔就是在我们东三省来讲，烧烤是非常正宗的，但是他们家这个很特色，是黄色的面。你们俩怎么认识的？亲妹妹吗？一个。不可能！那你在南京多长时间了6、7年了吧。主要声音吵，不是我脸要贴过去。还有很多好朋友吧？你想认识什么样的好朋友？和我一样美丽的1.8米的朋友。2米。我爸妈住附近，就这家店我比较知道，平常都满满的，点名4.7分。现在人也不少，很多。这晚上几点了？马上9点了。我今天锻炼大计全回来，全部毁在他身上。你要不拍到他照片，我死活也不认识。他们家做的东西可以。但是这个点人这么多，大家都是年轻人，都是年轻人。东北人多，那这桌东北，那桌东北。因为正常来讲，像我们常年在外面，其实吃饭还是比较想找一些东北比较地道一点的口味吧。就想找一些东北的男孩。这种调料就是别的烧烤店。哦，这就是东北店必须要有的。其实正常来讲，它是要放一点这个料，这个是我们正常会放的一些燃，这茴香，放一点点，是的。然后呢，稍微放一点，再蘸一下，这样就是味道会更重一些。要不认识小王，就瞎吃。称呼你小王吗？没有别的什么？贝欧娜、赛琳娜、莉莉啊。你就叫我小王就可以。齐齐哈尔这个地方，哪怕在这个抻面店、面馆，在门口都会有一个这种烧烤的一个位置，其实就相当于皮肚面配一个烤鸭一样。你在南京还有男朋友了？我可能正在寻找吧。有没有给我选一个？管就没有。这个现场的亲生的妹妹小王，真诚教育。然后今天小王也验证过了，确实是这地道东北味儿。东北烧烤的文化就是中午吃到下午，吃到半夜，什么时间你都能吃，而且什么场所你都能吃，比如说店里、洗浴中心、路边。就是遍地都是。东北大哥旁边又有一个白貂配小妹儿，就是因为东北不是很喜欢穿貂吗？然后女孩基本上穿的是白色的貂。啊，男的。就是大哥在旁边吃饭喝酒，旁边又穿一个白色貂，8蒜的一个小妹儿，确实是。找到小王的抖音了，把他艾特起来。哇，有点出入啊。好白。这算还好了。好会撩哦。好白。我跟你说，很多男孩子觉得我是大大咧咧的，然后他就会用大大咧咧的方式对我，但其实我有一颗柔软的心。下次我们返场一定要把小王再喊他，让他再拖一帮姐妹，我们一起喝一个。我加你微信，你通过一下，好妹妹都带过来，一起。把我别的好妹妹再带过来吗？对。那得看你请我们吃什么了。大锅贴饼。拜拜，再见，我们再见啊，2米。